哎呦我的妈，我说了吧我说了吧PK 呢，对，也不是墨迹，我老朱啊找人的人选呢他比较麻木，比较麻烦，而且啊还得有活的，还得有节目的，还得能把大伙都笑的，主要是这个点他们都瞎跑，都在 PK 呢，而我老朱也想呢，这不得是找吗？你看，这又来一组，我不接麦了，我不接了，不行，我必须来个，来才艺，我就是拽着一个，给你们一起演的，都来一个，我正拽一个，我卡哥刚才还在呢。别急，千万别急，现在我在找，他墨迹的是吧？不是墨迹，这里那我得来个活，来个才艺，20分钟没了，那我老朱怎么整？我找不着人呢，那咱们就，周周，你好，猪八戒。刚才我老朱出门打野去了，都没人，我找不着人。听说你这认识的好多才艺主播，可否一起玩耍玩耍呀？我这个认识最大的网红就是猪八戒，其他的都不认识。咱不找网红，我也不是什么网红，人笑话了，找才艺主播一起演节目的，演节目的。一起演节目的可以呀。我看看啊，网红，我今天把那个，那万家灯，我大哥，你们家二胡开了没有？有一个二胡也拉得很好。二胡，就他不知道他有没有开。二胡好听啊，我老朱天天想学二胡，学不会，手太粗了。你行了，你那就你那所那乐器都够了，你把二胡学会了，你让二胡主播都下岗了。哪有那？他们都说我的颜值高，靠我才艺，靠我的颜值就行。老说我颜值高，老说我颜值这一块。我拉一个，你也拉一个。金宝好。哎，今天没有摄影机啊，八戒哥。我就用一天，我老朱弄不惯他。那个保安，我的那个电驴呢？电驴哪去了？电驴他也得等卖家发货，也得邮个几天才能到啊。他坐飞机都到不了呀！现在电驴什么电驴啊？没有，就是我家有一头公驴，他给我邮过来一头母驴。相中我这个摇头驴了，可以摇头了。哦，相中。非要让我给他邮一个。哎呀，姐姐好。海雅姐好，八戒好。哎呀，新妈好，周周好。老师好。你们还有机会吗？脸有吗？有。我没有了。哎呦，那你没有你，嗨，没有你进来干嘛你？我也没了，我也没了，我也没了，没了啊，都没了，都打 no， 没机会了，咱们就表演才艺呗，可以吗？没有，咱们可以打心愿单也可以。对。谢谢海雅姐，谢谢那个永飞哥。没事。我们用才艺。就周周，你对我一点都不好。我当年喜欢你，你拒绝我，我现在恨死你了。那省个驴，这个驴不邮给你了。给我。你答应我了，你就得给我。好，给
给八戒哥一个。你确定你不给吗？你不给我，明天我去你家给你吹唢呐去啊！啊！你要给我送走是吗？那咱们就，就心愿单吧。啊，那行，心愿单可以啊。对对对对，嗯，不然我们设一个什么心愿单呀？嗯，设个大的吧，设个小心心吧。那个太大了，我们设个嘉年华。我昨天设个嘉年华，我设一百个灯，打了九十多个，我老朱我关播了，吓我一跳。我以为你设一百个，一个都没有打上来。我说九十多个，下播了。我设个小心心吧，啊，设个小心心。好，好，好。九零，好。对，魔术。大伙可能都认识是吧？新宝还有在呢，小周周还有我海霞姐都是才艺界的这种。特别厉害的，特别厉害的才艺主播，咱们这一局兄弟们就是给大伙演节目，小心心就行，兄弟们。对，啊，对，我设好了。黄牛哥没在哈，官方在不在？哎呦我的妈！八戒一万多人，八戒人气高，人家大主播。可是我大主播，我肚子挺大。我眼睛大。不，嗯，意思哦，是是的，官方，这个、来吧。好难呀，整好了。这个太大了。哼。嗯，来吧，开麦！哎，不是，不是，开麦。那就开始吧。我们从什么时候开始？现在开始啊。44，咱们。好，好。54。好，54的，那就55吧。啊，55吧。55。闭麦，闭麦，闭麦，闭麦。好的，好嘞。闭麦了。我刚才。没放歌的兄弟们，咱们刚才小周拉的，周兄弟就站在一起拉的节目，兄弟们，咱等会儿打完这局，咱们再连啊。对，因为兄弟们，你们想想啊，这个，咱们都知道，别说这个好多人啥的，这个点8点到10点黄金档，正常的主播就两把 PK， 人一晚上就两把 PK， 又全这两把 PK 整事呢，你整是吧？人家没有次数了，咱要人肉玩，那不纯纯那啥吗？所以说，兄弟们，你们也别那啥，开心就好。咱那小星星有的上小星星，兄弟们，咱就我听听歌，看看节目啊！我可别人笑话我，也没有次数了，让人笑话了都。来，我老朱就来上一曲，来上一曲《北角朝凤》。好嘞，我也会，我也会，会。咱们哥几个对小星星就行，兄弟们，咱有一个是一个。嗯，来，来一首歌曲，我特别喜欢的一首，每天晚上都要等一首，叫《可可驼海的牧羊人》，哎，养羊人，哎，牧羊人，来。
谢谢狼哥，谢谢鹿哥，谢谢兄弟们送的所有的小心心，兄弟们辛苦了各位，谢谢兄弟们，小心心辛苦了大家。天哪，那不好起来，好起来了吗？兄弟们，兄弟们，咱们给送礼物的兄弟们点关注，小心心。对，咱也不准大礼物，兄弟们，咱有哥几个，有的感觉看有没有直播，能刷个三个、五个、十个、八个的，咱有的怼一个，没有的哇哈哈一笑，兄弟们，直播间一万多人，陈岩说的好，众人拾柴火焰高，感谢我夜行神鱼大哥520求派来，哎呦我的妈，兄弟们。谢谢咱无聊听歌大哥，谢谢陈哥，谢谢东哥，感谢咱们红星大哥，谢坏子，谢波哥，谢五个楼，谢谢刘大哥。咱们给感谢我于哥，是哥，咱们给送礼物的兄弟们都点点关注，感谢咱们家青城大哥520，哎呀，宝贝，哎呦我的妈，感谢我平常们，感谢七叶草坪，感谢我军哥，哎呀。
感谢我龙哥，龙哥，龙在飞，龙在飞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公真想把你的爱，我的爱挥一挥。谢谢大哥，感谢虎威大哥，谢谢宝子大哥，谢谢谢哥。谢谢宝子大哥，谢谢观众，黑色大哥，还有咱们家关联，我威廉哥，威廉哥也是老杠，十六级的兄弟们都关注我们，还有牛龙大哥，牛龙哥大家也是咱老铁粉的兄弟们，都十三级了，还有咱们的我乾坤大哥，春风十里，还有初安大哥，春哥，好多好多都点点关注。哎，哎呀，感谢，爱是爱是你我，爱是你我，我 I love you。感谢我王者大哥送的520 I love you too。 谢谢哥，谢谢哥，谢谢哥，感谢宽宝哥，谢谢宽宝哥。感谢命中回春，谢谢宽宝哥，谢谢哥。谁？我大哥送的1314狂魔哥、威廉哥，感谢咱们快马哥，吃破嘞！哎呀，还差一分钟，兄弟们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今晚涨了又涨好几千粉丝，谢谢兄弟们点的关注，谢谢兄弟们，谢谢兄弟们啊！647简单幸福口水鱼欢心光明，还用户4402携故乡魂神雕幸运未加奋斗星空璀璨，奋斗哥喜欢听歌冬日暖流带劲007，还有妹妹姐欣慰聊文玩最后一生的我平淡人生，梦圆经济地哥哥野马，还有乐哥山峰幸福快乐果子哥哥，谢谢啊，感谢我们所有家人们，看来15000是破不了了。好，我早就开了。哇，谢谢，开了一会儿了。谁加了我们的这个 VIP 啦？WDCMTVC 哦，感谢黄帝内经啊，开通了阅读会员，欢迎欢迎、啊。把这个这个英文说的跟我数学有一拼。哦，星宝，我现在哥哥天天读文学呢。是吗？啊。哎呀，这么厉害！你看我。可是哥，你刚才说的是英语。对，我给你说一个啊。啊。I love you。什么？你再说一遍，我很爱姐知道。安拉胡头，这是哪个民族的语言呢？你看，这叫英语，英老鹰的英语。你看，安拉胡头，还有安拉胡头吐你吐一下子。你看，我这都是记载的呢。哎呦我的妈！多少呀？嗯，我的是31000。哎，咱在哪儿去了？1.4吧，好像是。哦，我27000。啊，对，1.4。27000。我这个最少呀。嗯，那就开始吧。我这是多少呀？我这是3000，怎么才3000个？哦。我估计你那后面有点延迟，还没到呢。对对对。对，慢慢等着吧，慢慢等，不着急。这三位都是。
才艺界的好高手，咱们就把最好的节目呈现给粉丝们，怎么样？对，那就让接下来仙宝，我这不知道什么怎么回事，出错了啊？而我是不是那个心愿单那个个数没有设对呢？是不是？对，我就是意思就是咱们给大伙演才艺，就围绕着一个中心，围绕着一个环节，就节目，无论是吹还是唱，就围绕着一个就好。谁下来？我们是来一段还是来一首？一段也行，都行。好，一段吧，都行。好，那我就先开始了。好，好，你先开始。我唱一首《假如有轮回》送给大家。前面好好唱啊！如果有下辈子，他的原创。下辈子有轮回，下辈子我还没听过呢。哥，这叫如不是，这叫假如有轮回。我差点跟我哥学了，如果有下辈子吗？我自己的歌给他整错了。啊，周周是13000是吧？后面追，后面进来了，又有颜值这么严重，嗯，怪猛的，那跟咱们一样。就算我愿意流干所有的泪，能否跟老天交易把你换回？终于读懂了你脸上的疲惫，全来不及给你一个安慰。你为了我的梦想无怨无悔，拼尽了所有没给自己机会。我是否真的值得你去捍卫？遗憾没让你体会爱的滋味。有轮回，让我依然爱你。这首歌已是有爱情关系的。下辈子有轮回，我已是依然是你的好好对好男朋友。我也想告诉你，我就下辈子我就求佛都想和你在一起。我嗯，笑了吧。一个女孩爱上一个男子，于是她每天都想上天祈祷，希望能再见到他。终于，她的诚心。你想再见到那个男人吗？你要放弃你现在的一切，还要修炼一千年才能见他一面。你不后悔吗？我不后悔。这怎么都来 DJ 了？这是能不能再见？
车，这个谢幕布朗哥，谢谢幕哥。老板，到我了啊！我来。哎，行吧，你先来。谢谢白家人，谢谢默默哥。啥叫默默哥？谢默哥。哎呀，我妹妹给他们录，我俩姐还有还有。来吧，点点赞啊！咱们一万多人，把赞点到500万，一人点50个赞。娘子，那我等你呢，我等你。新宝是咱妹妹，那别吃醋，我这是妹妹。哎呦，你心里面有谁，我还不知道吗？给永飞哥，还有海霞姐，还有这个冰美关注。一道道
我还站在那道梁上，泪珠儿湿透了我的衣裳。还有一小段了，我唱完了。太好了！这一局都打太热闹了，这真的没错吧？三位都是高手，都是高手，高手。好，咱们都关注新宝贝子啊，因为我俩认识的早，从这十年前我们都认识，这姑娘特别特别厉害，唱的也非常好，也是我的妹子，给咱新宝妹子点点关注。海亚姐大伙都认识，兄弟们，唱的也非常专业，都关注我姐，还有我周周，我们四个应该在那个地方就认识。后来又移居到这儿了，对对对对对，移居到这儿又汇合了，对，以后常玩啊，常玩常玩，就是把这么好的节目带给粉丝们，让他们开心快快乐乐，多好！等我哪天有实力了，搞个什么抖音春节联欢晚会，把你们邀请过来。好，那咱们就走了啊！好嘞，再见再见，好嘞，玩的开心啊！海洋姐，海洋姐。还有这个新宝，我走了啊！好，拜拜，都是自己人，自己人，都是自己人，对，多好，多好！哎呦我的妈！对呀、啊，你得把节目的整好，因为有时候你太磨叽了，连个麦，这我连的都是有活的，又我连几个打 PK 的，有啥意思？对不对，兄弟们？快乐，快乐，快乐是。可得需要付出代价，需要付出时间的。我现在可以出去了吧？现在可以出去找人玩了吧？我有次数了，我可不怕。走你，放出我的战曲，走，带你们出去跑跑。感谢大家给我点的关注，大伙给我老朱点关注，我老朱有空送你们个媳妇。对呀。神魂惊慌失措着了魔，八戒，你能不能不要离开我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你唱啊，唱刚好唱完了。你呀。